现在大师把气运到了牙齿上，看看我们的牙齿除了嚼东西吃还能做些什么。司马南早期视频，司马南表演神功。雕自行车不过是活动活动身手，现在才是正式节目呢。按这个力量呢，我可以爬一层，爬这个楼梯没问题，就这速度我也上去。开始装，就最大的力气。他已经给我蹬回去的话，就说明已经是这力量呢，已经是完全是可以克服我上这个楼梯的速度。这力量。表演汽车过审，汽车过审呢，这次咱俩几个师傅商量了，没有人敢过。人说，你也给我签个合同，咱法律办事儿，不到北京工程处的工长的人给你开汽车往身上开。说呢，临时找的朋友又不行，朋友出了事儿不好跟你老婆交代，人不干。这摩托车呢，这是俺哥们儿，平时俺练的时候，那摩托车压肚子有没有意思呢？没意思了，水平太低了嘛。摩托车压头，这个板子跟四寸的跳板，一般人脑袋上就压你这么一个板子，听那么长功夫你受不了。司马南现场展示绝活，只要你跟我学十年，再让我采阴补阳。那我就把这活交给你，这就涉嫌呢，那就流氓了，哎，那就是流氓了，那都是流氓，那有道理，有道理啊。所以这科学跟伪科学其实是两回事啊。我们也曾经在某些个视频里面看到过哈，人有人用不是叫气功，是叫什么，把手里那勺哇就弯了啊。直到今天还有人对这种所谓的江湖把戏，当时叫做特异功能，情有独钟，觉得这事儿呢有点神仙。在我看来就是小魔术。这些您都会吗？这很简单，你也会啊？就找一勺吧，来，哪儿哪儿？小伙子，快来，给您一把勺啊，弄得好，一会儿我们就上菜啊。这勺子，你，哎，这勺子，说来很简单啊，嗯，啊，这勺子没有任何作弊，对啊。现在请你吹口气，没有，又来了，嗯，好。又该我了，给一点怪异的音乐。嗯，大家注意，开始。大家注意，嗯，德刚兄，你把手伸出来。我把手伸出来。你把手伸出来。哎，你看到它发生什么变化了？我看，哟，它弯了。哎，你看到它发生什么变化了？直抖楞。啊，什么叫？哎呦呦，低头了，低头了。看见了吗？啊，趁你不注意，我就把它反复折扭，折扭到金属疲劳。嗯，然后手拿着它，嗯，它就像蜡一样软化了。过来。谁最近需要安慰，这勺子就朝谁的方向点头。嗯，太成功了，我们啊！司马南揭秘硬气功，全国人民都看着你。不要学，往下使劲，往下使劲啊！一二，两次元啊！让你来试试，这样，就用这个地方，一下就能打。对，使劲，刻在那个边上，肯定可以。太使劲了。对，好，现在请加拿大多伦多来的小姐来给我们表演一个，位置放对 ，OK。
一定要让他表演成功。要不要再试一次？再试，再试试。要不要再试一次？他这块砖是新的砖啊。对吧，拿一块砖。啊，又拿了一块砖。我觉得多弹几次没问题。你看。啊。疼吗？林。有点疼是吧？对对对。林黛玉小姐要再试一次。啊。这边，哎，我跟你说啊，你刚才砍的是这个地方，要砍前头，哎，要砍这个地方，哦，砍前头，然后砍的时候吧，这个手你看啊，嗯，要磕它，哦，哦，我明白了，我没磕，嗯，使劲，再来一下，使劲，这胳膊举高了。1999年，司马南大师。然后呢，摩托车从上面过去，俺看着俺反应要肿呢，俺让大家排着队从俺脑袋上走。啊，怎么样？你们准备着。内行人知道，摩托车飞驶过头，要求的功力比汽车过身更高。师又即兴让观众排着队从自己头上走过，往上走，即使是亲眼所见也令人难以相信，这运过气的头颅是何等坚硬啊。刚才你们是四个人，俺觉得是千军万马，脑袋呼隆叮啷咣啷叮啷咣啷哐啷哐啷。司马南早期尬剧。亲。老先生，人生何处是路，请解一牵吧。这是干啥嘞？黄开的路干啥？来吃馄饨。来碗馄饨。来碗馄饨。来碗馄饨。对呀，啊。来吃馄饨吧，别走啊。馄饨，不如说这个世界就是混沌。哎，不吃馄饨走人。干啥嘞？这是混沌。哇塞，小姐们 ，Where are you sitting here all alone？ 干什么？别叨叨。不，请到音呢。请到小哥不好噎。噎了某你噎。某你噎，你还不敢捂？捂了老你雷场鼓。到你雷场鼓，你还不敢哼哼？别叨叨。别叨叨，请到音。请到音。我们都是请到音。请到小哥。不好噎，请到小门都不好噎。我拿着你的照片，熟悉的那一条街，只是没了你的画面，我们回不。那天老顽童本色出演。
老师好。嗯，我可以拿到驾照了吗？ 好开心啊、嗯、还有两道题。是吗？左转弯让右转弯、嗯、还是右转弯让左转弯？当然是右转弯让左转弯。嗯，很好。你驾车前行，突然间要向右拐，这时候在你的前方出现一条狗，听清，一条狗和一个人。嗯，你是应当从狗的方向开过去，还是应当从人的方向开过去？狗的方向，应该从狗的方向开过去。确定吗？确定。No。那难道还能从人的方向开过去吗？以人为本嘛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你这个时候唯一正确的选择是刹车。哦、oh, my God。大爷，您身体真好啊！婶儿你好，快几十了，不幸了。真的，我看不像七十。哎，隔壁老太太又说我年轻啊，像九十的。去、哎，跟您开玩笑呢，我意思是您孩子肯定都可孝顺了。嗯，老大博士，老二硕士，老三硕士，老四怎么了？不爱学习，小偷小摸。你怎么不给他赶出去呢？哎，怎么能赶出去呢？挣钱就靠他了。我不太听得懂。哎，这个孩子单纯，没社会经验，博士、硕士找工作难。老四一年孝敬我好几万呢。司马南早期尬剧。老板，哎，现在还没有女朋友吧？没有，没有。哦，没女朋友，反正你也没女朋友。今天晚上加个班。老板，其实我有女朋友，昨天刚处。嗯。昨天刚处女朋友，嗯嗯，哦，那有女朋友了，反正你也不用满大街找了，今晚加个班吧。加班也行，但是呢，我一个北漂，然后上有老下有小的，要不您给点加班费吧？你刚有女朋友就下有小了？老板，您没听清楚重点。哦，什么重点呢？那个加班费您多少给点？哦哦，加班费，加班费加，呵呵，我是，你们北漂不容易啊，嗯，好不容易有个女朋友，哎呦，对，今天晚上还得加班，嗯嗯，是，加班又没有加班费，说的太对了，哎，你告诉我你女朋友在哪儿？今天晚上我帮你陪女朋友，我不要你钱，折算加班费，你看怎么样？别，老板，我错了，我加班。哎，这就对了。莹莹，你倒说个话，你说咱们认识都一年多了，嫁给我这事儿怎么样啊？啊？嗯嗯。但是什么？有个条件。说，只要你说的，我都答应。其实很简单。啊。我想带我妈来北京。又来了，我都他就我这么一个宝贝。哎呦，莹莹，我知道，可是我不是说过吗？我们这岁数。